们东北过年包子饺子一般就是放糖和咸菜儿，放咸菜儿呢就预示着你明年会赚大钱，然后放糖呢就预示着你明年的嘴会很甜，就会说很多好听的话呀、啊、这种。我这么多年还是可以的，基本上吧，基本上每年都会吃到糖或钱，有的时候还会吃到，糖跟钱一起吃到。有人问我姥姥是什么？姥姥是外婆。嗯，是外国人问的吗？那如果是外国人问的话，那我也有一个问题啊，就看我们中国话，姥姥跟外婆是一样的，然后奶奶，奶奶应该就是奶奶，那就这么多种，那一个是爸爸的妈妈，一个是妈妈的妈妈，那我们有不同的称号，那外国话就英语，英语里边奶奶跟外婆的都是 grandma，这个怎么办？啊，不对，奶奶是不是还叫祖母？是吧？我刚才听到有人问我说：“你说那么长的中国话，能听懂吗？”那其实也是啊。那我如果不说中国话，我这句话应该怎么问呢？Why is grandma and grandma called grandma？这样的话，你说我在问什么？语音只听这一个啊，再发肯定不听了。这次是你运气好。因为你是我第一个在这个群里看见语音的，我都不知道这个群里除了我以外还能语音，然后我就点了一下，结果发现死心吧，死心吧，哎，还有人发语音，我肯定不听了，我看现在还有很多招数啊，有发图片的，还有说日语的，然后还有刚才说英语的，我刚才看见有人解释那 grandma 是说。一个奶奶和另一个奶奶是这个意思吧？就一个 grandma 跟另一个 grandma。那行，那我们今天就不讨论这个英语了，因为今天的话题是冬至，我们今天就说冬至。对了，今天还是我爸生日呢。谢谢各位宝宝们，谢谢谢谢谢谢，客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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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谢谢谢谢。他应该不在群里啊，他现在在老家，我们现在没在一起。正好今天我也蛮开心的，我做了这么好吃的饺子圆儿，还有我爸过生日，那我就唱会儿歌吧，就教给大家一个减肥的秘诀。有句老话叫做“饱睡饿唱”，就形容说你吃饱了就睡觉了，然后饿了的话。唱歌才唱得好，但是呢，今天我要跟大家说，我们要饱唱饿睡，为什么呢？就是因为你吃饱了之后你不想动，你唱唱歌之后吧，这有助于你减肥，因为唱歌的话我们不可能一直坐着唱，肯定会站起来，来回走着唱，各种姿势唱，说实话也在消耗你的卡路里。等到这个饿睡呢？这个饿睡呀，可以说更有助于减肥。为什么呢？一般饿的话，就几个时间是最容易胖的，就晚上或是半夜夜宵，这个时间你要强迫自己不吃，然后去睡的话，时间长了你肯定能瘦下来。我撤回了一个我3秒的语音，没说完。那今天既然是我老爸过生日，那我就唱个老爸吧，我就直接唱一个副歌。有人问我为什么不唱父亲，那好。你在牵挂，我也在牵挂，是你引我走天涯。你慢慢老，我渐渐长大，是你让我别想家。你在牵挂，我也在牵挂，是你叫我志在四方，什么都别怕。我不在家，你好好保重吧。你的希望，我用爱回答。
这种歌曲一般都是比较感人的，就比如说唱母亲啊，唱烛光里的妈妈呀，爸爸啊，父亲啊，都是这种歌曲。有人肯定也没听过《父亲》，那个《父亲》那首歌是比较民族唱法的一首歌。我就用这个歌开嗓吧，因为刚吃完饭有点闲着了，酱油好咸呐、啊。哎，我下一条语音一定要注意啊，就把那个音量调好，因为应该声音会挺大的。我的老父亲，我最疼爱的人，生活的苦涩有三分，你却吃了十分。这辈子做你的儿女，我没有做够，央求你啊，下辈子还做我的父亲。啊，故意的啦！我知道筷子兄弟有一首《父亲》，我特意唱的是另外一版。哎，但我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唱出来的杂音特别重。就我这里唱是没有问题的，但就放出来就感觉喇叭要炸了。那插也这样吗？还是我手机坏了？哎，现在怎么样？现在怎么样？我用了耳机的那个听筒，不知道现在声音怎么样。算了，这么说话感觉声音小，我还是这么滋啦滋啦说吧，说不准只是今天微博的问题。哎，有人说我偏心呢，我这已经很好了是吧？已经很不错了啊。有人大号切小号，小号切大号，切一下，那这不都赚了吗？是不是？哎，有人让我唱苏有朋的《勇气》，你肯定是二群过来的。哎，还有《刀剑如梦》，那《刀剑如梦》不是在二群刷了半天的吗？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那行，那我就在一群唱，我先唱一下鹏哥的歌曲。我知道该拿出勇气面对未来，也许我不敢面对的只是自己。有你的祝福，有你的爱，我会找回自己。没关系，嗓子没关系，我已经休养很多天了，正好没事唱一唱也挺好，要总用嘛。我刚才鹏哥的歌好像有点起高了。哎，这么多要我唱自己的歌啊？那我唱一个《思念有重量》吧。谁又知道思念有重量？按耐要比放弃还难。就像个皮箱，当它太满，打开了却关不上。你可知道思念有重量？放弃比冻伤太阳还难。我无法想象磨牙太晚，甚至不曾被牵绊。哦，那个成名在望我也不会啊，就不要刷了，我以后再学。哎，远走高飞这歌感觉好难唱呀。如果迎着风就飞，俯瞰这世界有多美，让烦恼都灰飞，别去理会自我体味。如果还有梦就追，至少不会遗憾后悔。迎着光，勇敢追，远走高飞，说走就走一回。是不是这么唱的？我不太熟啊，我只是在大街上听过。来也匆匆，去也匆匆，恨不能相逢。爱也匆匆，恨也匆匆，一切都随风。狂笑一声，长叹一声，快活一生，悲哀一生，谁与我生死与共？老手滑怎么办？吹一次风，我吹春风，处处见面，两人齐齐心痛。想他惜我是。
是万万不能。我愿意在他手掌之中。其实我唱的挺清澈的，但这个喇叭出来了，就感觉我就滋啦滋啦的。不累啊，不累啊，还好。但我们这个群就到10点啊，这个群到10点啊。这难念的经我上次唱过了，哎呦，那个粤语真是自己都听不下去，不要点，不要点了。不懂你的黑色幽默，想通却又在考到我，说声你笑很久了吧，我不想拆穿你，当作是你开的玩笑，想通却又在考倒我，说散你笑很久了吧，带给你的黑色幽默。有些人的歌我不是不唱啊，我是不太会啊，不太会就不唱了，因为就学会了再唱嘛，不然的话中间有个音跑了的话，听着也很怪。有人说，怎么都选那么高的歌曲？你们点的歌其实，在男生的 key 里边都不是很低的，因为女生听女生唱的话就不会觉得高，但我们男生唱的话，就这些歌都不是那么好唱。狂想下次的吧，狂想也很高啊。我准备唱一个比较低一点的，想一想啊，聊天可以啊，边聊边想嘛，好吧？有什么想说的，或者有什么想问的？今天自拍就不发了，我光不太好，我这光特别黄，就没有这种就白色的灯好看。